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团仔。今天买了一块五花肉，一块里脊肉，还有辣椒，然后今天就给你们安排一个非常简单又非常家常的湖南小炒肉，开干！下饭神器，今天这个菜不少啊，可以好好吃一顿了。小炒肉盖饭太香了，还有食欲了啊！不愧是下饭神菜，特别有回味。爽啊！